您好，谢谢收看《东方纵横》，我是东方。今天聊一聊人工智能的话题，这个现在非常热门的话题。OpenAI 推出了 ChatGPT4， 微软Bing也融合了人工智能，谷歌有 AI， 百度三月份的时候推出了文心一言聊天机器人。现在是智能手机问世之后另一波科技大潮席卷而来的时候。我们上网看什么消息，有人工智能的算法在推送；我们想听什么音乐，背后有人工智能在选择；我们的生活越来越被人工智能左右，甚至我们的思考也越来越被人工智能代替。人工智能这样发展下去，会把人类的生活方式改变到什么程度，这目前还是个未知。但可以确定的是，人工智能正在以我们不知道、不理解的方式在改变人类的行为，改变这个世界。今天想跟大家分享心理学家格尔德·吉格伦策的观点。他是德国波茨坦大学哈定风险素质中心的主任，曾经担任德国马普人类发展研究所适应性行为和认知中心的主任。过去几十年来一直在致力于这么一个研究话题，就是人在面对不确定因素的时候是怎么做出选择的。前不久，吉格伦策出版了一本新书，书名叫《如何在智能世界中保持聪明》，探讨了人工智能算法是怎么塑造未来的。我先说说他的结论吧。他建议我们一直要记住这一点，人工智能只是人工智能，它不是人。人工智能之所以智能，在于它底层的算法，在于它在一个稳定的环境中有超出普通人的经验和智慧。比如国际象棋和围棋，大师级的棋手都下不过人工智能，因为国际象棋和围棋都处在一个稳定的环境中，规则是稳定的。虽然棋局的走向千变万化，但棋盘是稳定的，规则是不变的。但要是身处一个变化的环境，比如预测病毒的传播和变异，预测新冠病毒，最好别动用人工智能。面对变化的环境做选择，面对不确定的前景做判断，这是人脑的功能。只有人才知道应该关注于最重要的一个或者两个变量，忽略其他不重要的变量。这就是人工智能的先天缺陷，受制于稳定世界原则。如果要充分利用人工智能，首先就得让人类生活的世界变得更加可以预测。那么人工智能的算法是不是就可以理解成一个高级计算器呢？我记得小时候第一次看到计算器的时候，那还是在上小学的时候，用计算器做加减乘除，又快又精确。小学里学了什么心算法、笔算法，通通可以作废，白学了。从这一点上说，计算器的确比人脑聪明，但也仅仅如此，它只是个算法。计算器算得再快，它对数字的认识也不会像人一样。今天的人工智能也是如此，它可以写作、谱曲、作画，但它对文字的理解、对音乐的欣赏、对绘画的认知不会跟人一样。人工智能不理解文字、音乐和绘画。那么人工智能应该怎样最好的为人所用呢？根据吉格伦策教授的观点，人工智能底层的算法透明至关重要。保持人工智能算法的公开透明应该是一项基本人权。如果算法是公开的，我们就可以修改和完善，而不是一味地听从人工智能的意见。如果算法是公开的，人类社会就不会被少数几家科技公司主宰，不会被政府主宰。人必须保持独立思考的能力和自由。什么是洗脑呢？洗脑就是通过某些手段改变人思想、观念或者行为的方式，目的是接受特定的思想和价值观。常用的洗脑手段就是重复灌输某些信息。在警察国家是利用威胁恐吓的手段。如果人工智能的算法不公开，一个人得到的信息就很有可能是被有意曲解和灌输的。这不就是高级洗脑吗？所以保持算法的公开和透明就不只是技术和专利问题，这是基本的自由权利。打个比方说，你所居住的城市开了一家免费的咖啡店，大家都去光顾啊，喝着免费的咖啡跟朋友聊天，多惬意啊。不久之后其他的咖啡店都倒闭了，就剩这家免费咖啡店。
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同样也没有免费的咖啡。咖啡店的桌子上有麦克风，墙上有摄像头，你的一举一动、一言一行都被记录在案。这些个人资讯都拿去云端进行分析。咖啡店里除了像你这样的顾客，还有销售人员不断地向你推荐各种符合你兴趣爱好和消费水准的产品。听起来是不是很熟悉呀？对，这就是你在脸书、Instagram、油管、抖音等社媒平台上的体验。在这家所谓的免费咖啡店里，你已经不是顾客，你已经成了产品。我们真的需要这样的免费咖啡店吗？不，我们不需要。我们需要自己付费的咖啡店，我们需要自己被当作顾客的咖啡店。互联网、大数据、人工智能、现代科技之所以吸引人，是因为它给人带来了方便。我刚刚到美国的时候，还没有互联网，更没有智能手机。开车去一个新的地方需要看地图，先查找地址，在地图上找到那个地址所在的方块区间，可不是网络地图哦，就是大杂志那样的一本一本的地图，真的是按图索骥，要记得路名，要会辨认方向，还得估算距离，眼睛的视力还得好，因为必须辨认路牌嘛。今天谁还需要看地图呢？顺着导航走就是了。其他的方便处处都有，自动化生产、智能的助手、智能家具、医疗保健、交通、金融、运输、教育、物流、购物等等等等。如果归根结底的看，人工智能带来的最大的方便就是不用动脑。就像你现在不需要再学会看地图，跟着导航走就是了。行车的路线，导航说了算。虽然导航的基础原理是人制定的，但习惯于用导航的人会很自然地产生依赖，习惯于人工智能的人类社会会很自然地依赖人工智能替自己做决定，不用动脑了。这是不是就是最彻底的洗脑了呢？归纳起来说，人工智能正在起步腾飞，还存在着数据的偏见、算法不透明、安全性和隐私问题等缺陷。但是人工智能提供的方便让人越来越牺牲自己独立思考的能力，为了方便就越来越不在意自己的隐私和个人安全。人工智能正在给人类社会带来一种不可预见甚至还难以理解的变化，人正在慢慢的被彻底的洗脑，需要警醒这一点，人可千万不能放弃独立思考的能力啊。谢谢您收看东方纵横，如果您觉得我讲的有道理，请帮助转发推荐，也请留言，如果您还没有订阅，请点击订阅键。再次感谢您收看东方纵横，我是东方，咱们下次时间再见。